新闻深深红红。好强的气浪，崩死了！轰的一声巨响，天津滨海新区十二号晚间十一点半发生爆炸。引发爆炸的是一个放置危险品的仓库，爆炸威力之大，直冲天际，形成蘑菇云。不到半分钟之后，随即发生第二次爆炸。快跑！快跑！根据大陆新京报记者形容，第二次爆炸像是46枚导弹同时落地引爆。睡觉嘛，然后想了一下，我就赶紧起来了，以为是地震了，然后听那个，然后我们灯亮了，然后第二声巨响，天空这一亮，然后那个整个玻璃门啊。这种爆炸威力震惊国际，因为在日本和韩国的卫星都在天空中侦测到这次爆炸在红外波段所产生的强烈信号，而从空中俯拍爆炸当晚当地的情景，现场一片火海。据了解，这次爆炸连在数十公里外的河北都有震感，滨海新区旁的汽车工厂更是上千辆新车全部被烧毁。四五个约足球场大小的停车场上停放的上千辆全新汽车几乎全部焚毁，仅剩框架，仿佛一片汽车坟墓。随着现场画面不断曝光，网友感叹宛如电影场景。记者综合报道。